制作动机。以上三个新闻让我们了解到，转弯自动减速能提高行车安全性，减少转弯时的侧滑风险，使驾驶者更容易掌握车辆，同时保护乘客和行人免于意外发生，而研发出转弯及侦测碰撞自动减速。完整作动。说明各元件。当方向盘旋转时，轮胎减速；当方向盘回正时，慢慢放开刹车。下方我们采用的是会丝灯电桥来控制是否减速。当移动方向盘会使下方的会丝灯电桥产生电压差，因为有此电压差，使马达知道方向盘有旋转而启动去压机车分泵，使车辆减速。侦测距离。当距离大于40公分时，不发出声音；当距离到30到20公分时，间歇鸣叫；当距离小于20公分时，会发出长声鸣叫。我们使用光电电晶体及红外线 LED 感知来侦测前方是否有障碍物，如果有就会提供电给马达，使马达产生一个刹车力，使车辆减速。机车龙头代替汽车方向盘，电磁阀防止刹车油冲到低压端，机车轮胎替代汽车轮胎，直流马达驱动车轮，控制何时提供刹车，模拟汽车上踏板。使用材料，我们使用了三通管，用来连接机车分泵及汽车分泵的管路，逻辑闸，OPA 运算放大器，会丝灯电桥来侦测转向，光电电晶体及红外线 LED。 综合以上的材料，我们使用的优点是体积小及便宜，且电子元件的运算较快。遇到的问题，我们在此次的创作里遇到了很多的问题，例如车轮无法旋转，汽车总泵的油管接不上去，但后来都有一一的解决。车轮无法旋转，我们一开始想说把马达装在轴上，之后带轮胎旋转，可是我们想到，我们使用的是前轮，没办法轴带着旋转，所以我们就开始找其他方法。后来我们找到了直流马达，来带动轮胎，这问题就解决了。再来是总泵的问题，当时我们是想说把油管焊上去，但是温度过高会把油管融掉，后来看到有圆棒且大小也符合，所以我们就攻牙，之后锁上 Finish。 Thank you.